像这个台中市长卢秀燕被要求要去立院备询，你觉得这种要求是适当的？如果卢市长要到立法院备询，那最近其他县市发生食安的议题，包括高雄辣椒粉有致癌物质，是不是也要到立法院去备询？所以我觉得这个，如果立法院可以来质询地方首长，那议会是不是可以质询行政院长？这完全是乱了套，也不符合宪法相关的体制。其实卢市长、台中市政府昨天也有说，他们是会愿意去说明，而不是备询。这个其实是很清楚，我自己过去在立法院，我也担任委员会的召委非常多次，我们的确就很多议题牵涉到地方相关权责的，我们会邀请地方政府派代表前来，但是当他们上台，我们一定是请立法委员下来，他做说明，绝对不接受立法委员的备询，这是非常清楚，这才符合现在的体制。所以如果真的如民进党委员所讲啊，要邀请地方首长接受备询，那议会是不是执行行政院长？那是把王世坚还给我，让他留在议会就可以执行行政院长。所以不是如此。我看到很多的学者也已经指出，啊，一切还是要依照宪政的规定。台糖猪肉检验出瘦肉精，民进党的立委竟然说要让卢秀燕去立法院来报告。这样的做法除了想要恶整卢秀燕之外，实在没有任何的意义。第一，这完全没有尊重地方自治的精神。地方首长是到地方议会去监督、去报告、去备询。那么，如果立法院动不动让地方首长来立法院报告，请问我们要地方议会干什么呢？第二件，现在民进党政府把这件事情完全操作成，把它变成一个阴谋论，其实就是要来恶整卢秀燕。如果卢秀燕要因为猪肉精事件到立法院报告，请问一下，最近高雄不是也发生这个毒辣椒粉的事件？请问一下，陈其迈是不是也应该到立法院报告？更不要说在去年台南发生登革热的事件非常的严重，那么黄伟哲怎么没有到立法院来报告呢？如果今天民进党是当家想闹事，那么要看到血流成河的话而破坏体制，那么来立法院报告的绝对不应该只是台中市长卢秀燕，那么高雄市长跟台南市长黄伟哲和陈其迈也应该到立法院来做报告。